虽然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全县模范母亲及模范婆媳表扬大会取消，不过县长徐祯蔚却把表扬仪式感直送到每位模范母亲及婆媳家中，让表扬者及他们的家人惊喜万分，度过一个很不一样的母亲节庆。虽然因为疫情，全县模范母亲及模范婆媳表扬大会取消，但是县长许祯蔚相当重视，就直接把表扬仪式拉到了每一位模范母亲以及模范婆媳家中来举办。场面温馨又热闹的同时，更多了在家怡然自得的轻松感。零八二不赢啊！县长许祯蔚率领县府社会处长陈家富，在各乡镇首长的陪同下，逐一来到各乡镇模范母亲代表以及模范婆媳家中颁奖表扬。县政府即便是到府举办，鲜花、纪念品、红包，甚至于海报、布条都样样少不了，让在场的亲朋好友、街坊邻居都十足感受到了庆祝母亲节的仪式感。母亲节快乐！虽然没有盛大的表扬典礼活动，但是县长许祯蔚亲自到府，把祝福送到模范母亲的手中，不仅每一位模范母亲以及每一对模范婆媳万分惊喜，也感到荣耀，在旁的家人亲友更是与有荣焉。2022母亲节快乐！记者石玉兰在丰滨、瑞穗以及光复的采访报道。